咳嗽咳痰、喉咙肿痛，一味中药泡水喝。很多人一受凉咳嗽，想都不想就去用治疗风寒的止咳药，结果是越喝咳得越厉害。除了咳嗽，还喉咙肿痛、咳黄痰等情况，这多半是你肺热咳嗽。当寒邪入侵我们的肺部后，久郁化火，反而出现了喉咙肿痛、咳黄痰这些热咳的症状。正确的调理呢，应该是清肺热、止咳化痰。给大家分享一个省事实用的办法。我们日常可以往杯子里泡2片金莲清热泡腾片，能清热利咽、止咳祛痰。像是流行性感冒咳嗽、喉咙肿痛、咳黄痰的人就可以去试试。